哦，对不起，女士，我们叶总现在不在。怎么了？哦不，叶总，那个这位女士说她找你。你就是叶寒？有事啊？竟然有脸让手下称你为大名鼎鼎的战神，真是个可悲的废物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骑士集团的代理总监秦梦辰。你我当年定了娃娃亲，我今天来呢，就一个目的：退婚。退婚？放心，我会拿一笔违约金补偿你。那个，齐小姐，你可能误会了，我其实并不需要什么。不要对我死缠烂打。且不说我们齐家在龙国排名前3的家族地位，你一个性情顽劣、被逐出家门，靠关系借钱开了个保安公司，整天无所事事、混吃等死的废物，你觉得你配得上我？这么一说，确实配不上。告诉你，这个婚我毁定了。我今天来是通知你，不是跟你商量。听懂了吗？收到，完全赞成。只要钱到位，一切都好。放心，钱的事我会让我的秘书联系你。希望你我再也不见。走。走。交出来吧，还能少受点罪。做梦！兄弟会的人你也敢动？你就不怕我把你偷练邪术的事公之于众？你们那人手脚不干净，我帮你清理门户。波塞冬，你坏了他的规矩！战神，毒姑灭抓到波塞冬偷练邪术的证据，波塞冬准备杀人灭口，这帮杂碎应该收拾！你找死！上！让他们也开开眼界，知道我波塞冬是什么人。上！跟我去见战神，你的生死由战神决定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让你们见识见识石魔雪煞大法的功力。怎么可能？和你的战神说再见吧。战神大人。参见战神！参见战神！战神，我看战神该换人了。石魔雪煞，时代变了，毒蛇帮主，战神海王。战神，我错了，放屁！战神饶命！我在山顶攒了8两黄金，就是这战神饶命！龙不灭，波塞冬的黄金和生意，接下来由你接手。记住，坏规矩永远是死路一条。谢战神。波塞冬那个废物东西失败了。我猜到了，他要是那么容易被扳倒的话，那叶寒也就不是最年轻的战神了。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，少爷？越来越有意思了，我自有安排。
哦，对不起，女士，我们叶总现在不在。怎么了？哦不，叶总，那个这位女士说她找你。你就是叶寒，有事啊？竟然有脸让手下称你为大名鼎鼎的战神，真是个可悲的废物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骑士集团的代理总监秦梦辰。你我当年定了娃娃亲，我今天来呢，就一个目的：退婚。退婚？放心，我会拿一笔违约金补偿你。那个，齐小姐，你可能误会了，我其实并不需要什么。不要对我死缠烂打。且不说我们齐家在龙国排名前3的家族地位，你一个性情顽劣、被逐出家门，靠关系借钱开了个保安公司，整天无所事事、混吃等死的废物，你觉得你配得上我？这么一说，确实配不上。告诉你，这个婚我毁定了。我今天来是通知你，不是跟你商量。听懂了吗？收到，完全赞成。只要钱到位，一切都好。放心，钱的事我会让我的秘书联系你。希望你我再也不见。走。走。神经病吧？战神，突发消息，您的师傅萧氏家主萧中军过世了。什么？我师傅过世了？不仅如此，事后报，萧家现任临时掌门人萧婉清小姐的继母秦岚，欲借婉清小姐回国奔丧的机会为她招亲。招亲？这分明就是夺权！费劲，现在就回京城。要不要通知京都各大家族？不了，我的一切私事低调从简。我倒要看看这个秦岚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是。收到可靠消息，战神降临京都。无论多小的家族，只要得到战神的帮助，就能成为最大的势力。这个机会，我们一定要抓住。是你？是你？我说了，死缠烂打这招对我没用，假装偶遇这种烂俗套路更是没用。告诉你吧，我嫁的就算不是护国开疆、镇守四方的绝代战神，也绝不会是你这样一个保安队长。我是保安公司的老板，并不是什么保安队长。另外，我想提醒你，我的违约金到现在还没有收到。怎么，齐家这么大的家族，难道要耍赖了？吃软饭的下头男，让开！哎，你。战神，龙国第一总督得知您要上门提亲，特地送来了顶级兵种神玉，仅仅是佩戴在身上就能使人青春永驻，容颜不老。岳父有心了。那我现在送您去会场，还是先去看看师傅吧。是。爸，你怎么可以这么狠心？我连你最后一面都没见到，你怎么能舍得离开这个世界呢？我好想你啊！你总说让我听钱阿姨的话，可是她现在要给我招亲，心里只有小韩哥哥一个人，我该怎么办呀，爸爸？小韩哥哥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婚姻大事，岂能由你自己做主？自古以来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你爸不在了，当然由我说了算。秦阿姨，我爸早就已经给我定下婚约了。你太不懂事了！你身为萧家的女儿，就应该为萧家的利益考虑，而不能白白便宜的叶寒那个被逐出家门、连彩礼都拿不出的废物。难道你要忍心眼睁睁看着你父亲打拼的基业就这么毁掉吗？跟我走。
谢各位今日赏脸，为我女儿婉清接风。今日之宴不仅仅是接风宴，我秦南想为我女儿挑选一位如意郎君。自我先生过世以后，我一人操持着萧家大大小小的事务，早已是身心疲惫，所以我想征得一位好女婿、好助手。能进我萧家门的，并非等闲之辈，一定是人中龙凤。林阿姨，晚辈江涛恭祝小韩妹妹平安玉稳，这也是一点心意。天哪，这项链上镶嵌的可是价值千万的天空之星啊！江公子真是安州第一世家，出手果然阔绰，和萧小姐真是郎才女貌。既然如此，我看同意。我不同意。这个混蛋叶寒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叶寒，这里不是你能待的地方。看来这儿的安保随便什么狗都不放。你是不是让你这条狗混进来了？你要是不会做人的话，我今天可以教教你。叶寒，你给我松手！林阿姨，您应该还记得我和婉清的婚约吧？你和婉清的婚约是婉清父亲当时生病时所定的，他当时已经头脑不清楚，所说的话又岂能当真？妈，不是这样的。总之，你们的婚约不算数，婉清的丈夫必须由我亲自把关。我劝你还是趁早走吧。既然是招婿，我也可以竞争一把，拿什么跟我竞争？我知道你对婉清的心意，可是江公子身在上意，你呀，赶紧走。就只是上亿吗？你什么意思？那如果我上千亿呢？我原以为你只是个穷光蛋，没想到你还学会了撒谎骗人，真是我的脸要被你丢尽了。我叶寒从不骗人。这卡全国只有10张，他的身价不会真的上千亿吧？居然有黑金卡！江少爷，他这卡指不定是真是假的，毕竟啊，他从小谎话连篇的。妈，小韩哥哥才没有骗过人，就你傻呀！才几年不见，他能有多大本事？相信小韩哥哥。好了，婉清，不说这些了。我今天为你特意准备的礼物，看看吧。什么破石头啊！赶紧拿走！这是我为婉清准备的上好的冰种。你个穷光蛋还能买上好的冰种？妈，没关系，下次我再重新给你买。我们家不要什么假货。是真是假，老夫一看便知。天哪！老夫监狱多年，从未见过这么好的玉，这可是最顶级的冰种啊！这居然是真冰种，这可不得了！这是真的？是真的。诸位，这块玉是真的又怎么样？江涛会怕这个来路不明的杂碎？这块玉不管多少钱，老子都赔。你再说一遍，狗杂碎！快放手！这可是江公子。小韩哥哥，你别和他计较了。我今天完全用让你从这走出去！我今天非要把你关进去！来人，打电话给总管府，叫江总管过来。江总，那不是江涛的哥哥江海，他这下可摊上事喽。小韩哥哥，你快离开这里吧，我害怕。害怕什么呀？再把我被抓进去。放心吧，不可能的。叶寒，我今天非要把你关进去。谁叫叶寒？正是在下。哥，就是他欺负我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打得只留一口气！我只用一只手就可以对付你。也不怕把牛皮吹破了。来人，上！
干什么？请你接个电话。喂，哥，这小子耍什么跑腿？叶公子，有眼不识泰山，替你赎罪。以后好好管管你的弟弟，别让他再出来惹事。是，你一言很管。婉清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秦阿姨，博取婉清可以了吧？你究竟是什么身份？我说我是战神，你信吗？战神，龙国第一战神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哥，刚给你打电话的人是谁呀？龙国第一总督岳峰。哥，会不会是？走！你绝不可能是战神。小韩哥哥是战神？无所谓了，不管你们信不信，我只想娶婉清。对了，秦阿姨，这份礼物也是我今天特意为你带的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同意，我现在正式宣布，我同意呀！同意！我不同意这个卑鄙无耻的废物迎娶婉清！你简直是卑鄙至极！江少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自己看看吧，他今天所说的一切全都是骗子。这黑金卡，咱们龙国只有10张，而这10个人里边没有1个人叫叶寒。我就知道！婉清，你赶紧过来！妈，小韩哥哥是不会骗人的。你还记着跟人渣说话呢？还有什么岳峰？我刚刚特意问了总督，岳峰长期在外执行艰巨任务，为了保护身份，没有任何人知道。你还找人假冒岳峰，这勾当干了不止1次了。你敢对你说的话负责吗？有什么不敢的？还说自己是战神，真是可笑。我知道，婉清，对不起，我现在必须明白，但请你要记得，他说的话全都是假的。你赶紧滚吧，别扫了门的雅兴。江少，刚才真的让你受委屈了。江涛，你会为今日的所作所为而后悔的。真是让我丢死人了，简直就是个彻头彻尾的混账！妈，这也是小韩哥哥一片心意嘛。一片心意，指不定是真的假的。他这种卑鄙小人呀，什么事都能干出来。我不许你这么说小韩哥哥。你这丫头，到现在还替那个废物说话。秦阿姨，你消消气，婉清就是太单纯，才会被那个废物给骗。小韩哥哥才不会骗我。江公子，今天都是我照顾不周，让您受委屈了。哪儿的话，都是叶寒这个卑鄙小人惹的祸，敢惹到我头上，一定饶不了。岳峰参见战神，在外不必多留。战神，出事了！1天时间内，4个地方的州长同时被暗杀，只怕来者不善。看来他们已经坐不住。下一步我们该怎么行动？此事需要从长计议。那酒店里面的那帮杂碎，要不要教训一下？不，这段时间我们切勿暴露身份，不能出任何纰漏。婉清，对不起，我现在还不能告诉你这一切。江涛，你能不能不要找小韩哥哥麻烦？好啊，
那就要看看你的诚意了。我已经为战神准备好住的地方，包你满意。不必了，我已经有住处。战神在荆州有住处？独孤面的老小子知道我要来，非要送给我一套房子，在湖畔南苑。那可是荆州最顶级的楼盘，据说连州长都一楼难求。对了，以后出门在外，不要叫我战神，叫叶先生就可以。是。叶先生，您到了。你先回去处理事务吧，有情况我会通知你。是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怎么这么倒霉，又碰到你了？姐姐，他是谁啊？一个小保安罢了。哎，叶寒，你该不会被萧家抛弃了之后，就转而投奔我来了吧？说，你是不是跟踪我到这儿？我才不会做这种无聊的事。姐姐，你们之前认识？他就是我的未婚夫，不过已经被我退婚了。我才不会随随便便和一个一无是处的男人结婚。哦，原来你就是曾经的叶家少爷啊，真是可惜了，明明一表人才，却遇上那样的事。这是我的名片，你可以到我这里来工作。谢谢，我不需要同情。灵儿，你别理他，一个满嘴空话的人罢了。不过叶寒，我告诉你，这可是穆家的邀约，你竟然为了自己的面子不顾前程，真是愚蠢。我已经靠自己得到了前程。行了，我懒得听你解释了。想不到曾经叶三的骄傲，竟然变成一个满嘴空话的人。灵儿，我们走。其他人每个月都给我孝敬月钱，就你不给，你这土鳖是不是不想混了啊？哎，干嘛呢？我住这里面。你住这儿，要饭的去别的地方啊，赶紧滚！你是谁？我是这儿的经理。我告诉你，这儿的房价你10辈子都买不起一平，就你这穷鬼，你还住这儿呢？啊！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看这是什么！一个区区的小经理，就是这么对待业主说话的。战神大人，哦呦，这诈骗都骗到我头上了啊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可是这儿的经理。这卡片我见都没见过，你要是业主，我就是总督。给我闭嘴！你个土狼啊！吃了雄心豹子了啊！你敢打我？我可是天龙帮！什么东西竟敢侮辱战士？你们两个诈骗团伙，你们给我等着，等死吧你们！废人冷硬，拍慢战士。起来吧。你是怎么知道我的身份？我原本是龙国神州队成员，因执行任务受了重伤，才变成现在这样。这个政府竟然这么对待神兽队的功勋！不怪郑队，他对我们很好，是我觉得自己是个废物，不想连累大家，所以才选择离开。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不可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家兄弟受委屈。等您愿为战神效犬马之劳。好了，自家兄弟不说这些。战神，我们还是尽快离开这里。那李飞明面上是保安，实际上是本地第一大帮天龙帮帮主，平时就嚣张跋扈，怕他一会儿带人过来，只怕他们双拳难敌4手。哼，我倒要看看他们多嚣张。就是这两个骗子，给我打！哟，怕了？你要是怕了呢，现在就跪下，给爷爷我磕3个响头，今天爷爷就原谅你，怎么样？你要是有种的话，给我一个打电话的时间总可以吧？哦呦，
真能装啊！今天爷爷给你这个机会，哎，打，我看你能耍出什么花样。打！你胆子也太大了吧！给了我一张假卡，现在被经理拦住了，连门都不让进。怎么，想去下面找波塞冬了吗？战神恕罪，这里面一定有误会。你把电话给经理，我看看是谁这么不长眼。那边的杂碎给老子听好了！今天这两个骗子，爷爷我揍定了！李飞，连我都不认识了。大长老，长老饶命！长老饶命！大哥，没事吧？惹咱们天龙帮的人，看我削死他！滚！都给我滚！怎么样，经理大人？我现在可以进去了。叶先生，叶先生饶命！我永远不是泰山。叶先生饶命！叶先生饶命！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这里的总经理，还有天龙帮帮主。叶先生，叶先生！怎么了？九霄云阁的灯亮了。九霄云阁，没想到这间屋子空了那么久，那个神秘的买家现在入住，难道也是为了那件事？走，我们去拜访一下。拜访？那可是……对，独孤灭绝。你不要命了？如果能搭上他的关系，看中海外市场，对我们齐家那是大功一记。晚辈齐梦辰求见大长老。竟然是齐梦辰这个白痴，看来他还不知道我的身份，以为这里住的是大长老，不理他。走。姐姐，你也别生气啊，大长老肯定不是咱想见就能见的呀。战神兄弟会大长老、总督大人齐聚荆州，看来是要变天了。什么？萧家将在月底与江家正式联姻？江少呀，果然出手无方，一下子就10个亿，不愧是龙国最杰出的青年才俊。这点小钱算什么呀？阿爷，我答应你，只要我跟婉清完婚，我再给萧家注资30。还叫阿姨呢，该叫妈了。以后这种事儿呀，怎么能劳烦长辈？江少，让你放尊重一点，你怎么跟你男人说话呢？妈，婉清也不是故意。婉清，从现在开始呢，我就是你未婚夫了。那你我二人是不是应该亲近亲近？你放开我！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害羞什么呢？来，让抱一下，抱一下。住手！小韩哥哥，清，哪来的野狗？真会挑食！信不信把你送进无间狱？什么无间狱？还在那里装呢！冒充战神那可是死罪，江少爷早就看穿你们骗人的计。给我灭了江家！真是不要脸，到现在还在装呢！一个电话就要灭了我荆州10大家族之一的江家，真是好大的口气！哈哈哈，吓死我了！张头，你个混账！这可是亲家呢，快有请！爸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个混账东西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现在江江因为你彻底完蛋了！爸，你之前从来不打我的，就是因为以前从来没打过你，才养出你这么个混蛋东西。我都干什么了？你到底得罪了什么大人物？那些丑事都让人家爆出来了。整整现在下令查封了江家所有的财产。怎么会这样？那订婚和注资？注资？还注什么资？
来萧家一直在克我们江家，一直好好的，怎么一定红就会师不断呢？现在可萧家彻底完蛋了！我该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好啊，趁仇家找上门之前，赶紧跑！完了，全完了！哎，叶寒，都是你这个丧门子，赶紧给我滚！江涛捅出这么大的乱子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再说了，我一个电话就能解决这么多的事情，这不足以证明我的实力了吗？骗鬼去吧！你肯定知道那江家马上要完蛋的消息，所以故意演出这么一招。信不信由你，但晚清我取定了。你不就是想娶婉清吗？行，答应你。此话当真？你也别高兴得太早了。想娶婉清啊，我有个条件。江少不是拿10个亿做彩礼吗？你也一分不少。你这不是难为人的吗？急什么？你放心，我不要他的钱，即便他有钱，我还嫌来路不正呢。这样，有个叫张航的欠了我们萧家10个亿，只要他把这10个亿的外债要回来，就当做他拿出的彩礼。那些钱是借给沙场的，那伙人凶名远扬，小寒哥哥去世会出人命的。这就看叶寒愿意为你付出多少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小寒哥哥，那些都是五魁帮的人，这些钱是要不回来的。婉清，你放心吧，你就在家里乖乖等我，等我回来娶你。小寒哥哥，小寒哥哥，你这是让小寒哥哥去送死？这是他自己亲口答应的，怨不了别人。站住！干什么去？就算去送死，我也要跟他在一起。想死啊？没那么容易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关到房间里，没我的命令，不准他离开房间半步。是。航哥，昨天晚上那妞不错呀。女人嘛，碰的多了都一样，但能有我这么厉害的，恐怕也没几个了吧？啊！放我出去！我要去找小寒哥哥！开门！放我出去！孙子，瞅啥？听不懂人话是吧？来，我教训教训他。你就是那个沙场的张航，兄弟混哪条道的？来找我有何重大？就是你欠了萧家10亿的外债。是，我当是什么人呢？原来是来讨债的呀！兄弟，我这么大的沙场，每天的流水都是上千万，有事情。怕你有命拿没命花！都住手！你得看。张总，我是萧家的萧婉清，这笔账我们不要了，你放他一条生路好不好？哦，敢在我五魁帮动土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帮我张航什么人？那你想怎么样？萧小姐不愧是龙国第一美女，若是能跟萧小姐同床共枕的话，这事儿可以当做没发生。放他走，剩下的事情我自己解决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让他走！婉清，先走。不，小寒哥哥，我要跟你一起，这笔账我们不要了，好不好？婉清，你别闹了，留在这儿，我们多了一个危险。小寒哥哥，那你一定要小心。大哥，人我也放了，这刀可以拿下来了。不好意思，你的命必须拿10个亿的欠款。大哥，你让我给你拿10个亿，我上哪儿找去？有没有？哎有，在我办公室保险柜里有一张卡，要多少有多少。走，
看你也是练家子，不如以后跟我混，我帮你荣华富贵。少废话，快点拿钱！好，我这不是正给你取吗？你别动！来人！老子就不信你打得过我们这么多人，愣着干什么？给我上！看来你是敬酒不吃，吃罚酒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我回去找秦阿姨，求求她救救小黄哥哥。你别乱来！你知道我们老大是谁吗？别说是你，就算是你背后的叶家，也只需要一根手指就能轻易捏死。死到临头还怎么要是敢动我，天龙帮不会放过你的。天龙帮？没错，就是荆州第一大帮天龙会。现在知道怕，晚了。等我老大过来，和萧家那个小骚货全都死无全尸。现在就给彼得老大打电话，我到时候看看究竟是谁死无全尸。有种，给老子等着！妈，我求你救救小韩哥哥吧！他就不会帮他要债，他现在都深陷危险当中。妈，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！我哪里配当你妈？私通外人，不守婚约，萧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是故意让叶寒那个穷鬼去送死。张航那是五魁帮的老大，背靠天龙会、胡博集团都是他的后盾，就连你们的死鬼老爸也欠他客客气气。不自量力还去讨债，死了活该！就乖乖的给我待在家里，心里如是一个金龟婿。江少，我求求你能不能救救小韩哥哥？老板娘还敢给我打电话啊？要不是你，我至于每天人不人鬼不鬼东躲西藏。现在啊，恨不得这五魁帮啊大小。江少，我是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。我知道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你认识那么多厉害的人，只要你愿意出面相助，我什么要求都可以答应你。此话当真？嗯，行，我试试。江少，萧婉清害你这么惨，你还愿意救他的小白脸儿？救他？你真以为我会救他？也配？等叶寒死了，萧婉清还不是随便我玩弄？英哥，你可为小子做主呀！他就是看咱们天龙帮换老大了，觉得你好欺负才来闹事儿的。这哪是打我呀，这是打您的脸呀！我倒是要看看是何方神圣。老爷，几天不见，架子小了。见着我们老大还不跪下？我看你是死到临头了还不自知。信不信我现在要？公子，可是这就是天龙令牌，在你面前的是天龙之子，天龙帮帮主。这不可能！真是自作孽不可活，竟敢顶撞帮主！来人，重刑伺候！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狗眼看人低。求求帮主饶了我吧！帮主，这是张航的不良财产，共计20亿，帮主，请你收走。不必了，我只拿该拿的，剩下的分给兄弟们吧。谢帮主。文清，小韩哥哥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他们没有为难你吧？放心吧，他们根本就不是我的对手。口气真大，不过啊，你能活着回来，简直是出乎我的意料。
我叶寒根本就不可能死在那帮杂碎手里。还在吹牛啊？你活着回来有什么用？我们萧家的债呢？打开看看。这么多啊！您这下满意了吧？你是怎么收回来的？怎么做到的？这该不会是偷的吧？偷？怎么可能？对付张航都犯不着我亲自动手。婉清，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了，你不开心吗？小韩哥哥，我能不能跟你商量件事儿？你说。我们以后都过自己的日子，不要理会别人的看法，好不好？婉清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你成为全世界最幸福的女人。以我现在，你没明白我的意思。小韩哥哥，你怎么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？满嘴空话。曾经的你，根本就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婉清，我之前说过的话都是真的。好，那你以为你是怎么从张航那里出来的？是我给江涛打的电话，你才平安归来的。你说你骗骗妈也就算了，你为什么跟我也要说这样的大话呢？婉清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够了，小安哥哥，你已经不是曾经的你了，你变了，以后都不要再来找我了。婉清，我现在没有办法告诉你全部真相，这事关整个天龙帮，还有你的错。江少，你要什么你说吧。我要什么？我要什么？难道你不知道？你不要太过分。好，那我就让两爷好好教训教训。不，我答应。去悦阁酒店。那不是江涛吗？那不才关是谁家姑娘？是萧婉清。哎呀，齐小姐，好久不见，跟以前还是一样漂亮啊！少跟我贫嘴，你把萧婉清带到这儿，你想干嘛？哟。这个是他自愿来的啊！说实话，这是他自愿哦。他说呀，只要让叶寒从我们那儿平安归来，就自愿。看来我悔婚给他招来叶寒这个混蛋夫婿，我还是帮帮他吧。想都别想。江涛有何动静？我知道你感动我的女人，要亲手灭了她。姐姐啊，那个江涛带走的女孩真的没事吧？放心，有我在，他不敢对萧婉清做什么。不过那个叶寒也真是的，我原来只是以为他爱说大话，没想到他竟然为了面子让萧婉清做这种事情。这里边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我觉得叶寒不像那样的人呀。灵儿，你就是太单纯了，才会跟萧婉清一样，都被叶寒那个外表给骗了。叶寒，你现在知道过来找你的未婚妻啊？婉清呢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要不是有我在，萧婉清就完了。婉清呢？看来是我多管闲事了。灵儿，我们走。他们去那边 KTV 了。你不要动手动脚。真是没想到，你居然认识秦梦辰。既然他都发话了，我怎么不能一起快啊？行，那你就给我把多少酒都喝完，那我就放你走。我不会喝酒。这可由不得你呀，小妹。我喝了。哦。走，去死！啊！你的就全告诉我。快别打了！混蛋！事到如今，你还是不明白，你的拳脚功夫虽然厉害，那又能怎么样呢？如
果不是因为江涛，你怎么从张航那儿出来？婉清，张航，资本是要的，跟张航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知道吗？这个人，要是我敢来一步，他指不定会对你做出什么事情，我就应该废了他。他不敢，不是因为你，而是因为钱。婉清，不要再说了，我等了你10年。小哥哥，你现在瞒着我，真的让我觉得很难受。叶先生，从此以后，我只是你的。婉清。哎，婉清回来了，快快快！幸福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是真有天赋，挑了叶寒这么个好女婿。我就打听他跟天龙吧那个冷烟认识。哎，你们打算什么时候结婚？哎，那叶寒没跟你一块回来吗？以后呀，晚上就让他在咱们家过夜。妈，我跟叶寒结婚怎么能结束呢？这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没关系。你这赔钱货玩意儿，怎么说结束就结束呢？好不容易认识一个天龙帮关系，我可不能让你们结束。喂，叶寒，我是你秦阿姨。哎呀，明天有空吗？有空到家里来坐坐。江涛也配坐叶寒的对手，1乱70。少爷，我都按照您的吩咐安排好了，您可真高明。既然他喜欢萧婉清，那我们就不宜毁掉他的爱人。这只是一些小手段，关键的是让他露出破绽。少爷英明。哦，对了，你尽快帮我找到这个叫江涛的，他可是一条好狗。走。你怎么来了？婉清，你听我解释，婉清。想着看到你。哎呀，这孩子真不懂事，别生气啊。喂，情况不好了，我们的客户全跑了。啊！怎么了，阿姨？没事吧？叶寒，你一定要救救我们萧家，我们肯定得罪了什么大人物，合作商那边突然毁约，公司里面大批的货物积压卖不出去，如果没有订单，我们萧家就完了。需要我做什么？我听说你认识冷英冷总，你看能帮帮我们？行，我知道。说走就走，他要是再不走，怎么是你呀？你什么意思？阿姨，您还不知道吗？那10个亿的欠款追回，压根就是这事。怎么可能啊？那10个亿1分都不少，怎么可能是骗你？欠款是追回来的，可压根不是叶寒做的。你这个丧家之犬，哪有资格说我的好女婿？你还是先听听这个吧。只要你愿意出售图面商铺，晚清府可以答应江涛的一切要求。原来是这样，这个叶寒，他连手婉清一起来骗我，这次萧家算是完了。萧家还没完，我这次来就是专程帮你。帮我啊？你自己都自身难保，拿什么来帮我？好我的阿姨呀！今天的新闻没有看吗？江家起死回生，意外得到一笔资助，一跃成为第5大家族。只要你同意把婉清嫁给我，我可以助你萧家起死回生。你是谁？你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你就是江涛啊！欠了他。
我帮你重建江家，抢回你的女人。您为什么帮我？因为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敌人。一涵，站住！婉清，你怎么了？秦岚说让你来找冷一，你就真的来啊？你还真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了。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不生我气了？现在担心我了？才没有。啊，婉清，你就相信我吧。喂，我到楼下了，你把订单合同拿下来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这里说大话？我说我们踏踏实实的，就过我们自己的日子不好，做重点了还不行吗？冷姐，久等，这是您要的订单。这些订单是给萧家的？当然。现在这100亿的订单都是给萧家的。好了，订单合同已经拿到了，萧家的飞机也请出了。小航哥哥，你快打我一下！我该不会打疼你了吧？你别哭啊！小航哥哥，我没哭，我是在开心，你没骗我。对不起，小航哥哥，是我。好一副良辰美景啊！好久不见啊！哥哥，你怎么在荆州？来看你啊！怎么，不向我介绍介绍嫂子？婉清，你先回去，我处理事情。哼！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是这么善良。但在这个世界上，善良并不是个褒义词。妈，萧家有救了！小航哥哥从湖畔集团那拿了100亿的大单，还叫我骗我！你们为了做这份假合同，花了不少心思吧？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这都是千真万确的。啊！住口！你这个吃里扒外的贱货！怎么了？看这是谁？孙鹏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要不是江少呀，我到现在还被您这对狗男女蒙在鼓里呢。你现在还拿假合同来骗我？这不是假的，我亲眼看到冷英送到小航哥哥手里的。你还狡辩！阿姨，您先别急。其实这份合同不是假的，不是假的。我刚联系那个姓冷的了，让他把合同交给叶寒手里聊的。搞了半天，还是江少报的。哎，这叶寒上次讨债的事情是江少报，这次订单又让江少报，他还大言不惭的说这都是他自己做的，我险些被他蒙骗了去。不是这样的，阿姨。婉清妹妹就是太单纯，所以被叶寒蒙蔽了双眼。江腾，你都已经是穷光蛋了，你哪里来的这么大订单？穷光蛋！你看看这是什么？江家现在已经是5大家族之一了。你之前把江少伤得那么重，人家还为你开脱，你现在倒是质疑人家。告诉你，你现在开始你哪里都不准去，你就准备筹办着和江少的婚礼。怎么会这样？小寒哥哥，你在哪儿啊？好一副良辰美景啊！好久不见啊，哥哥。我还没有听过，他有个弟弟。完了，小寒哥哥有危险！叶家这么多年一直经营海外，你回荆州到底什么事？怎么没什么事儿我就不能回来看看我的亲生哥哥，看看他最近过得怎么样，胸口的伤恢复的怎么样？弟弟，你怎么了？弟弟，你怎么？医生，医生，怎么样了？命算是保住了，但是匕首上沾有大量的寒毒，大少爷这辈子
我是个废人了。叶家不养闲人，既然他废了，以后叶寒就是叶家气少。对不起，父亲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不小心拿成了打猎的刀，才伤害到了大哥。别自责了，少修，都怪他技不如人，以后叶家就交给你了。战神，您没事吧？还是老伤。按说前任战神留下来的9天玄丹，应当是能压住您体内的寒毒啊！您这是遇到什么事了吗？你不必在这里说那些假惺惺的兄弟情之类的话，否则当年也不可能发生那件事情。不错，我回来确实不是传说战神即将降临京州，那作为叶家的新任家主，我是不是得亲自招待战神？新任家主，你终于得到了你想要的。我想要得到的不仅仅是一个叶家而已，当然，这些和你这个废物说也没什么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后悔。可以啊，哥哥，功力恢复的不错呀。为什么叶少秋突然找上门，还要试探我的武功？莫非……战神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可能是最近有点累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我收到消息，婉清小姐的货被叶家扣了。叶家。识相的，你们两个赶紧给我滚蛋！哪里来的野狗，在我们萧家的地盘撒野？萧家，怕的就是你们萧家。看清楚了，你们生产的那批货物没达到检验标准，我要对你们的工厂进行封禁。你们到底是谁？你们敢得罪我们吗？我们的背后可是有江少之人的。别说你们，就是你们背后的江家，在我们叶家人面前，也只是一只蚂蚁而已。叶家，就是那个龙国第一大家族叶家。小杨哥哥，婉清，没事吧？你这个骗子还敢来啊！我就知道，肯定是我们家跟你这个气少有关系，所以叶家才针对我们的。阿姨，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误会，我先问问情况。兄弟，还是麻烦把门打开吧。我和天龙帮的老大冷英是朋友。哼，我管你什么冷英热英的，赶紧滚蛋！兄弟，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怎么？你还敢会会？小心！这没事吧？你想干什么？他说自己是干什么呢？陆总，他们这人在这闹事，说自己是婉清，怎么是你呢？我是陆小阳，在国外一个学校听报，想不起来没关系。你们头没事了？这是什么意思？要是小小的受伤，滚！这就是秦阿爷，我是陆小阳，叶氏集团现在的总管。没想到我的手下跟您起冲突，我操！没事，没想到啊，陆总青年才俊，这么年轻就成为叶家的高管。秦阿姨过去，哎，婉清，晚上我请你吃个饭吧，一起聊一聊。不用了，我未婚夫不喜欢我跟别的男人一起吃饭。你还想着跟这个骗子结婚呀？他就是个臭保安、穷光蛋。哎，陆总呀，能请你吃饭，那是看得起咱们，你还不赶紧答应？放心吧，婉清，我是真心的、单纯的想请你吃个饭而已。既然你未婚夫也在，那干脆一起吧。哎，我替他答应。叶寒能跟陆总一起吃饭，那是你这个窝囊废的福气。哎呦，婉清来了，哎，快过来坐。哎，你这个服务员怎么自己进来了？他是叶寒，是我未婚夫。哎呦，不好意思。看你这打扮，我还以为是个服务员呢。今天虽然见过面，但你还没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陆海洋，请坐吧。哎，对了，
菜都上齐了，快尝尝。叶寒没带你来过这儿。我不喜欢这家餐厅，小韩哥哥只带我去我喜欢的餐厅。他是没钱带你来吧？对了，叶兄，我听说你现在正在当保安，我这里啊缺一个私人司机，要不你来我这高就，工资啊比你当保安不知道高多少倍呢。自行车也需要司机呀。算了，看在晚清面子上，我就不跟你计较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看见没？你买的这个车呀，给我当货车我都不要。口气倒不小，你的呢？留下。我操！呀，你什么时候买的？你个小小保安，别给我装大酒了。待会儿你就知道。哼，买单，先生，一共12000。傻眼了吧？打肿脸充胖子，看你怎么付得起。这是你的小费。刷卡。好的，先生。你付得起一次又怎么样？怎么样？1年的工资没有了吧？陆小阳，你说话别太过分了。不是我说你顽强，你跟这种人有什么前途？我现在可是叶氏集团的总管，你跟我在一起，不比现在幸福100倍啊！原来是那个叶氏集团呀，我当是什么的？哼，你个土鳖！叶氏集团可是叶家名下的企业，我可是跟叶家少爷一起洗过澡呢。你竟然敢瞧不起叶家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怎么带着跟叶家一样的表？你竟然是叶家的人？你觉得呢？是我错了，是我狗眼看人低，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就这样，我错了，哎，我错了，求求你饶了我吧！哎，他是谁？叶少的未婚妻。你胆敢多看他一眼，就挖了你的眼睛！哎，滚！什么档次？跟我坐一桌。大王，你这么吓他，没事吧？有我在了，能出什么事？进去看看吧。不用了吧？走吧。不好意思，2位不能进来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店只服务买得起的人。小杨哥哥，我们还是走吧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买不起？江晚清，真的是你啊？来逛街吗？你该不会是进不去吧？这家店只让 VIP 进，你不会没来这边买过衣服吧？我男朋友可是经常在这边给我买衣服的。哎，晚清，咱进去逛逛吧，我带你。叶寒，没事，先进去吧，我一会儿进。哎，晚清，你应该收到明天同学聚会的消息了吧？咱们一起看件新衣服呗。没事。真好看，走，一块去试试。美女，你有男朋友吗？宝贝，好看吗？宝贝，你穿什么都好看。那你就给我买这件吧，求求你了。好，没问题。老公，哎，真好看，让你男朋友也给你买呗。没事，反正我也不是很喜欢这件。哎，对了，你男朋友怎么不见了？不会是听说你要买衣服跑了吧？不是我说呀，婉清，你这眼光也太差了。玲玲，可不要这么说，不是所有的人都是这样的。就是你说我怎么这么幸运呀？你好，这衣服谁要？看看。好的，先生。你知道这边衣服多少钱吗？你怎么可能买得起？兄弟，我知道你自卑，但是别打肿脸充胖子。就这一排。先生，这一排一共180万，您确定？好的，先生。这么贵啊！小杨哥哥，我不要了，咱们回家吧。没事儿，你刚刚在窗外看的不就是这些吗？婉清，我可真是为你开心呢。他可为你花钱就好。哎，对了，你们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呀？我们还没商量呢。哟，还没商量呢。
王斌上周可是跟我求婚了，他给我买的戒指，我一直都没舍得戴呢。有时候呀，花钱是一方面，真心又是另一方面。我是真害怕你被人骗呢。骗人？王斌应该更有经验吧？我听到了一些很有意思的事情，要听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胡说什么啊？我和玲玲就是玩玩，这个夏雨不会真的相信我会娶她吧？我连送她的钻戒都给抢了，我可是要跟富婆在一块。王斌，你个王八蛋！小韩哥哥，今天让你破费了，我叫车送你回去吧。不用。不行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的。小韩哥哥，你这哪来的钱啊？这你就别管，反正绝对合法。你往来公司路程太远了，以后呀就开车吧。走。小韩哥哥，我去把这件衣服换一下吧，这太显眼了。萧婉清，真想不通你哪来的狗屎运！原来是这样，他早就不是叶家的人了，竟然敢耍我！叶寒，你给我等着！小韩哥哥，你送我的那辆车我真的不能要，你留着自己开吧。婉清，你别担心我的存款足够买这些了。你有多少存款我还不知道吗？你平时工作已经够辛苦了，不要为我花钱。我走了，记着，车留着自己开。哎，真是倔脾气。你怎么进来的？你为什么知道我住在这里啊？要不你猜一下？只要我想进的地方，那我就没有查不到的。是你？齐大小姐，好久不见啊！怎么，惊喜还是意外？我刚好处理一些事情，然后呢，顺便来看看我的未婚妻。他的未婚夫居然是你！哎，这里，婉秋，我可能会好久了。叶先生你好呀。婉清，我出去打个电话。哦，我有个东西忘拿了，我先出去一下哈。叶先生，没打扰你吧？没有。哦，我就是想谢谢你，让我早日看清王斌那个渣男的真面目。没事。叶先生，明天晚上方不方便一块吃饭呀？叶小姐，请自重。方婆怎么会在这？哟，婉清也来了，还是那么漂亮，永远的校花呀！你可别胡说，人家叶先生还在这边坐着呢。兄弟最近在哪儿高就了？你该不会是想和叶先生比吧？人家叶先生可是人中龙凤呢。昨天给婉清啊，又是买衣服，又是买车的，我可羡慕死了。真的假的？这婉清可是享了福呢。叶寒，你还敢来啊？你怎么敢对叶先生这么说话？别叶先生了，他就是个被叶家赶出家门的废物。不允许你这么说他。就是，我昨天可是见识过叶先生的财力了。他有个屁钱！上次啊被他哄了，他现在啊就是个保安，哪有什么钱？我看你啊肯定是挪用了冷英的钱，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！我就说嘛，你看他穿的哪里像个有钱人？你敢再说一遍吗？说就说，有什么不敢的？你一个吃里扒外、挪用公款的东西！小安哥哥，我知道你是想让我幸福，但这些事情是违法的。你放心，这种偷鸡摸狗的勾当，我是绝对干不出来。你就别硬撑了，你怎么这么装？冷英最讨厌他的手下不干净，我看你啊玩完了，我现在就打电话。
别，你别打电话，小韩哥哥的钱我会帮他还的。婉晴，可以，不过你得单独和我吃饭，否则看找死！我放手！怎么了？哥哥，他挪用公款被我发现了，他要打我。公款？他用公款买车啊！我知道了，那是叶先生前段时间帮我们大忙，他帮我们湖畔集团拿下了一批合规货物，保证了工期。但是我特意感谢叶先生，怎么在你口中变成挪用工了？不是怎么这样啊？我告诉你，以后不要再招惹叶先生，感动叶先生就是跟我冷硬过不去。对不起，老总，不是对我，是对叶先生。对不起，石先生。走吧。叶涵，你到底是谁？叶少，我错了，叶少，叶少。知道为什么来了？因为我挪用公款就想到被发现了。钱我们叶家有的是，关键是你在一个公开场合，居然给我们叶家的一个气少，道歉！就凭这一点，打死都不为过。叶少，你听我解释，他跟冷莹认识，冷莹可是荆州第一大帮天龙帮的新任老大，我没办法。然后呢？我们叶家派人帮拍卖，自己丢的脸，自己捡回来啊！想办法搞定叶寒，要不然的话，天龙帮呢？我会帮你的吧？好的，叶总。叶少，这个陆小阳真的能干掉叶寒吗？毕竟他可是战神呀。二妈，这里可是荆州啊，没有龙国特种队的帮助，他一个人能厉害到哪儿去？没有爪子的老虎，它也只是一只猫。那冷英怎么办？这是个棘手的问题呀。天龙帮之前的老大，是不是有一个弟弟？让我找到他啊！喂，叶寒，哎呀，婉清突然生病了，这可怎么办？阿姨，你别急，我现在就过来。啊，好的好的，你快点，阿姨等着你啊。陆总，叶寒正在来的路上，您可要说话算数。放心，事成之后啊，少不了你们萧家好处。只要我们萧家能报上叶家的大恩，以后我们萧家可是数不尽的荣华富贵。陆总是我们萧家的贵人。哎，不用谢我，这一切啊，都是我们家少爷的。对，叶家少爷要他死，他岂能活得过我的？你可真是心狠手辣。天南，我念在师傅的恩情，才对你出手忍让，却没想到你竟然利用感情来陷害我，这回行径不谋也罢。混账！一个气手，大言不惭的保我们萧家。陆总啊，你赶紧把这个小畜生杀了喂狗。杀我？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死到临头了，你还在？来人啊！陆总，这小畜生婉清就交给你，就不打扰你的马心了。叶寒，你还认识这些叶家的死士？这些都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绝世高手。今天你再见难逃。叶家的死士全看，这不是你们调动的。实话跟你说吧，是我家少爷啊，不希望你再出现在这个世界上。那恐怕今天不能让你们如愿，因为这些死士可能马上要真的变死士。哼，你不会以为冷英正在救你？实话告诉你吧，冷英啊，也被我家少爷收拾。英，怎么了？怕了。这样吧，我先送你下去，到时候啊，你俩在下边见面。哎，要不这样，你现在给我跪地求饶，我让你死的不那么痛，找死！哎，既然你死不悔改啊，那我让你看看，你的女人
你师傅的女儿是怎么被我玩了？小韩哥哥，阿青，杀了叶寒，上房10套。小韩哥哥，你不要管我！贱女人！我告诉你啊，他呀，今天插翅难逃。你真是好大的狗胆！你到底是谁？怎么能担上全部此事？我是谁？我是你们叶家惹都惹不起的人。阿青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小韩哥哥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傻瓜，我可是说过要保护你一生一世的。哎，对了，小韩哥哥，你那个朋友冷英可能也有危险。放心吧，我已经通知岳峰了，他会处理所有的事务，还有现场的。小韩哥哥，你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你放心，阿青，我会让所有伤害你的人都付出代价。这个冷英就交给你了啊，知道该怎么做啊？放心吧，叶少，这场别害死了顾客，跟他无共戴天。不好了，叶少，陆小阳失败了。什么？这废物东西！总督大人，我不明白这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你得清楚。你手下这些血，你怎么解释？明白了，总督大人是来兴师问罪的。不过，这陆小阳已经被我开除了。不信你看，这解约书上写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陆小阳跟我们叶家毫无关系。而且我还要谢谢总督大人，帮我们清理了这个拐走我们叶家死士的混蛋，太可恶了。你做过什么，你应该清楚。但是我奉劝你一句，要是让我找到你加害战神的证据，就算搭上我的命，我也会让叶家彻底消失。战神？什么战神？哪有战神呐？好自为之。好走不送。什么他妈的第一总督，早晚有一天，我要让你叶寒陪葬。叶少，探子回来说，叶寒已经去找冷英了。看来还是低估了战神的影响力。有岳峰在，一时半会儿还真不能动他。那我们要不要连叶分一起？不行，单凭叶家还不足以挑战岳峰和战神两股势力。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？先切断和张远的所有联系，在这个时候不能让他们抓住任何把柄。帮我联系穆家，我要尽快挽回。是。叶寒，等我娶了穆灵儿，龙国前2大家族联姻，到时候就要你好看。叶寒，你怎么不知道？没错，你们吵架啦？别乱猜，我们来找他。本来都来了，给我喝2杯嘛。来嘛，我们聊一聊。你知不知道，其实我家已经对着我痛下了毒牙。别找求我。是啊，可是我一点也不喜欢这个。我总觉得那个人特别可怕，好像有什么见不得光的事情。我问你个秘密，冷英是不是你的人？是又怎么样？不是又怎么样？是的话，那你一直以来都不是在骗人了。这么看来，你可比叶少秋男人多了。如果和我有不多的人是你，那就……别开玩笑。我说真的，我没有开玩笑。
我在一起。我们穆家实力虽然不是数一数二的，但是也没有多少家族可以靠，比他们萧家强太多了。我一定会帮助你的。那个，你还是别琢磨这件事情了，要回家休息吧。我比他萧婉清差哪了？比起叶少秋，我真的更想嫁给你。有些话不能乱说，被婉清知道，她会误会的。哟，姑娘，喝酒呢？你哥几个玩玩呗。我有男朋友呢，滚开！脾气还挺冲，我喜欢。告诉你，我可是天龙帮的，最好陪哥几个玩一玩，否则你们两个都没好果子吃。听到了没有？还不赶快滚！我也劝你不要乱来，我可是穆家的千金，我要是有什么好歹，你们几个就都完了。穆家，嘿，我就喜欢玩你们这种富家女。别帮我，我可认识你们的帮主独孤灭。怕了吧？笑什么？天龙帮已经易主了，我们天龙帮已经易主了。什么？小姑娘，识相的话，乖乖陪哥几个喝几杯，听到吗？欺负女人的都是垃圾，知道？你算哪个祖宗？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上啊！走吧，带我去会会你们的老大。老爷，没事吧？老板，陈师傅，这小子来闹事儿。我以为是哪个不要命的，看来我们天龙帮有事。原来是你啊！你是谁？也敢自称天龙帮？还记得之前被你赶走的李飞吗？那是我亲哥。原来如此，你就是因为这件事绑了我。我哥被赶走后就被仇家追杀，这仇保定了。正好我还没去找你呢，你还自己送上门来，还带着美女。这美女我就收下了，至于你，就下去陪我哥吧。报仇，就凭你，好不够看。老板，刚刚我和那帮兄弟就车他手里，这小子有点东西。怕什么？我身边这位陈大师可是蛇拳宗师，小子，你比普通人稍微能打点，但是在这位大师面前，你就是个笑话。要不是陈大师的相助，我还没那么容易拿下。小子，睁大你的眼，好好看看，这一拳有老夫半辈子的功力，不知道挡不挡得住。是，你到底是谁？怎么会伏龙转这一招？这可是龙国第一战神才会的武林秘籍。还算你有点见识。你们现在知道自己究竟惹到谁了吗？你是龙国第一战神？居然就是战神？那九霄云那里面住的人就是……你和秦梦辰两个天天把这球吵都吵死了，早上你就不住。原来所有人都小瞧他了。齐姐姐，真没想到你居然和叶寒退婚了。从现在起，我要和萧婉清公平竞争。叶寒，你会是我的。好了，起来吧，有伤在身，不必多谈。战神，请责罚我，我被小人算计了，竟然还惊动战神，我真是罪该万死。好了，错不在你，接下来我们有更强大的敌人要需要防。冷银渊为战人肝脑涂地，在所不惜。
市内的一家酒吧看到陆小姐。这点小事还要向我汇报？还有一件事。说呀。还有叶涵，看到陆小姐和叶涵两个人在一起，似乎有点亲密。快点！喂，王一二，你今天的所作所为已经超过了我的底线，我劝你离叶家远点。我既然已经和叶家联了姻，自然要和叶家人多走趟走就好。我告诉你，叶涵已经不是唯一的。那又怎么样？除了叶涵，叶家的人还有你更高可能性，包括你。少爷，备份处理好了。好啊。八大家族怎么样了？除了齐家和陆家，其他家族都同意了。那就不管他们了。既然他们不配合，刚好有利益可以分给其他家族。人都到齐了，那咱们的好戏也该开演了。灵儿，你没喝多吧？你居然拿叶寒和叶少秋去做比较，你就真的那么看不起叶寒吗？就他就是一个只会满嘴说谎话的骗子，空有一身的莽撞。他这辈子也就这样了。要我说，那真正的男人还得是龙国第一战神。真有意思。什么有意思？没什么。小韩哥哥呢？不，叶先生还要处理些事情。自从爸爸去世以后，就只有小韩哥哥真的关心我了，钱阿姨也只是在利用我罢了。江少爷真是年轻有为，把这江家打理得越来越好。行了，开门见山吧，找我什么事？这不是3日之后要举行八仙宴，到时候全龙国最有权势的人肯定会到场。你们江家作为8大家族之一，肯定会被邀请。到时候可不可以带点无香花？不可能。江少，你让阿姨听着呢。哎呀，婉清啊，你终于醒来了，哥和妈妈担心坏了。你来找我干什么？我都没有为你发愁。哎呀，你这丫头说话怎么这么难听的？什么利用不利用的？虽然你不是我亲生的，可是也是我看着你长大的。我所做的一切，不都是为了我们萧家吗？哎呀，你就不能原谅阿姨吗？哎呀，你要是不原谅我，我活着有什么意思？好了嘛，别说了。听说了吗？3日之后在金州山举办八仙宴，宴请8大家族及全龙国全部。能宴请到8大家族，这背后的人肯定不简单。你去查一查，这背后有什么猫腻？宗美，战神要亲自过去吗？前去会会也好，正好给婉清一惊喜。妈，小韩哥哥说他要跟我一起去参加八仙宴，他说不管什么权贵不权贵的，他都会跟我一同前去的。就他，如果他还是叶家少爷的时候，或许还有这种可能。现在那就是一个气少，恐怕连站在外面远观的资格都没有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相信小韩哥哥绝对不会骗我的。你这是要去约会啊？哪有啊，就是这3天之后不是八仙宴吗？那战神应该也会来参加吧？原来你是为了见战神，你还特意打扮。但如果说你已经见过他，见过？什么意思？没事儿，逗你玩玩嘛。哎，我有件更好看的。妈，你叹气干什么？今天啊是八仙宴的重要日子，只可惜啊爸不在，要不然我们萧家还能沾沾光去参加八仙宴。小韩哥哥说了会带我们去的，你还听他那骗人的鬼话？这都几点了，连个人影都不出现，他就是一个会说大话的废物。
我这几日啊，特意打听了一下，这次八仙宴上真正的大人物，乃龙国的第一战士。你呀，要能嫁给他就好。除了小安哥哥，我谁都不会嫁，就算是战神也不行。江少爷，您来了，我以为你不来了。只要婉清小姐愿意同我一同参加，我们随时出发。婉清啊，你听到没有？赶紧谢谢江少爷。我只跟小韩哥哥一起去。你别提那个废物了，我看人江少爷重情重义，对你还一片痴心，别不识好。妈，我身体不舒服，你自己去吧。你，江总，你的车被撞了。我哪个不怕死的撞我车？我撵死！胆子这么大，江少的车。我在哪儿啊？哟，老总，老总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今晚还有正事，可是你把我车撞坏了。我一会儿也有正事，你二位，等着。小姐，你跟我走吧。不行不行。小小姐，我是奉叶先生之命特意过来，到时叶先生见不到女人，我就算有10个脑袋也不会，所以你千万别让我为难了。姓叶？难道？好，我跟你去。哎，我们是一起。那就劳烦小姐姐试衣服，也是叶先生的女儿。婉清小姐，您今天真是太漂亮了。哦，这是您的邀请函，一会儿进去后会有人带你。小韩哥哥呢？一会儿你就知道。你看看，那比基尼要几百万呢，好像那是限定的。哎，看这么多，那是国宝级别的金丝楠木，挺高的。哎，你这是咋了？想啥呢？小一万等人哥哥，你说什么了？哎呀，你不好意思，当着我的面那小耳朵现在都害羞了。等于是什么身份？亲自用车，还带我们来参加八仙宴，算是什么规矩？哎呀，不就是潜规则吗？这不懂。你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心里只有小韩哥哥。叶涵。哎，你真信那个废物的鬼话了吧？这种宴会能是他来开吗？小韩哥哥从来都不会骗我的，他要是能来，那母猪都不能上树。服务生，哎，那自助吧台在哪儿啊？你好，女士，这杯酒名为心想事成，喝下它就能满足您心中的愿望。如果是真的，那我希望小韩哥哥可以平安。小韩哥哥，小韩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傻瓜，我没有什么事儿。范先生，我今天就要在龙国最盛大的宴会上，在所有人的见证下，向你求婚。叶涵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妈，小韩哥哥向我求婚了。你做梦！我和你绝会嫁给这个人。求婚饭？那你在这干什么？小韩哥哥，你怎么买这么贵重的戒指？真是赚了这个一个这么大的戒指，一看就是假的。更何况是一个服务生，就算是假的我也喜欢。这是小韩哥哥送我的求婚戒指。你闭嘴！我是说呢，你怎么给混进了？原来是服务生呀！你这么大的宴会上拿个假钻戒求的，真是顶人顶高级。你们大可以拿出剑来，看看到底谁才是井底之蛙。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！来人，我请荆州最权威的国宝人士，这要是假的，
我不准再纠缠婉清。那如果是真的出轨，他马上一言为定。啊！岳不刚，什么？婉清啊，还需要多少珠宝鉴定刀师？这不明摆着吗？婉清，你都看到了，还是个叶寒，眼看着这个状元干得真真好，废物真是个没用的东西。你别胡说八道，他肯定是有事才走的。你别自欺欺人呐！哎呀，要我说呀，你都能跟那个冷英呀睡觉，为什么都不接受这个家少的真情呢？你胡说什么呢？你想想，想当婊子，还想立牌坊。阿姨，总有一天呢，婉清会明白我的一片痴心。难道你忘了我的警告吗？再看，岳父怎么样？我收到消息以后就联系不上他了，手机也无法定位。过分的发现验证，我们努力，让他尽全力搜救岳父。今天晚上注定我下去。是。